本乡，那么他只是一个人罢了。虽说他的心思寄托在比我们高出一层的事物上，可是好比一只在云霄里飞翔的老鹰，他有时也不免降落下来，栖息在枝头或地面上。莎士比亚，如果我们生命的天平平上，一边没有理智的平衡平衡，另一边情欲的平衡，那么我们身上下流的欲念就会把我们引导到荒唐透顶的结局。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表面的彩饰，会在美人的额上绝深沟浅槽，会吃掉稀世之珍天生丽质，什么都逃不过他那横扫的镰刀。莎士比亚衣服新的好，朋友旧的好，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莎士比亚人们在被命运眷宠的时候，勇却强弱至于贤不孝，都看不出什么分别来。可是一旦为幸运所抛弃，开始设立惊涛骇浪的石头，就好像有一把有力的大扇子，把它们扇开了，柔弱无用的都被扇去，有毅力有操守的却会着力不动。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照亮别人。莎士比亚良心这玩意而使人变胆怯，想做小偷，害怕谴责，想谩骂重伤，又怕斥责。良心是在人内心造反的最怕寂寞的家伙。莎士比亚恋爱是盲目的，恋人们瞧不见他们自己所干的傻事。莎士比亚，正直的人必须和正直的人为伍，因为谁是那样刚强，能够不受诱惑呢？莎士比亚先言蹉跎，来日无多。二十里书，醒来问我，衰草枯杨，青春一过。莎士比亚思想自由的精灵，莎士比亚上一页123456名言家剧作者名言一名英国培根，莎士比亚谚语歌德欧洲巴尔扎克高尔基毛泽东鲁迅雨果法国马克思富兰克林罗曼罗兰爱因斯坦泰戈尔维吾尔族爱默生苏霍姆林斯基托富勒列宁西塞罗卢梭美国德国爱现生蒙田苏联日本阿拉伯契诃夫俄罗斯蒙古族恩格斯亚里士多德列夫托尔斯泰，更多名言家具分类：人生、生活、爱情、智慧、真理、时间、科学、思想、人类、生命、工作、劳动、幸福、友谊、知识、成功、力量、社会、价值、创造、理想、道德、自然。更多 http://menzion.zizdik.com/mengren/n=
12%, 8%, 80%, 80%, 5%, 3%, 8%, 6%, 8%, 94%, 4%, 8%, 9%, and B equals 6. 莎士比亚的名言佳句。莎士比亚名言录点 html://mengine.zip.com/mengrin/n=%8%, 80%, 80%, 85%, 83%, 84%, 83%, 94%, 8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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4%,
作聪明的愚人，莎士比亚谦逊是最高的客气功夫。莎士比亚口头的推测不过是一些悬空的希望，实际的行动才能够产生决定的结果。莎士比亚爱情，它会随着全身的血液像思想一般迅速通过了五官四肢，使每一个器官发挥双倍的效能，它使眼睛增加一重明亮，恋人眼中的光芒可以使猛鹰炫目，恋人的耳朵听得出最微细的声音，任何鬼祟的奸谋都逃不过他的知觉。恋人的感觉比袋和瓜牛的触角还要微妙灵敏。恋人的舌头是善于变味的巴丘斯希腊酒神，显得迟钝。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莎士比亚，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倘不拿出来贡献于人世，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莎士比亚最后的结果确定工作的成败。莎士比亚智慧是命运的一部分，一个人所遭遇的外界环境是会影响他的头脑的。莎士比亚，我们做的坏事往往因为正好迎合下等人的口味，就被他们高声夸奖，说成是我们办的好事。莎士比亚志向不过是记忆的努力，生气勃勃地降生，但却很难成长。莎士比亚，我们的身体就像一座园圃，我们的意志是这园圃的园丁。莎士比亚出门看天气，上是问行情，莎士比亚春光不自留，莫怪东风恶。莎士比亚女人，你的名字是弱者。莎士比亚自愿的贫困胜于不定的浮华，穷奢极欲的人要是贪得无厌，比最贫困的而知足的人更是不幸的多了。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莎士比亚真正勇敢的人应当能够智慧地忍受最难堪的荣辱，不以身外的荣辱介怀，用习是宁忍的态度避免无谓的横迫。莎士比亚多听少说，接受每一个人的责难，但是保留你的最后裁决。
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否则等于没用。莎士比亚友谊在别的事情上都是可靠的，在恋爱的事情上却不能信托，所以恋人们都是用他自己的唇舌，谁生着，让他自己去传达情愫吧，总不要请别人代劳。因为美貌是一个女巫，在她的魔力之下，忠诚是会在热情里溶解的。莎士比亚世间的任何事物追求时候的兴致总要比享用时候的兴致浓烈。一艘清下水的船只扬帆出港的当儿，多么像一个娇养的少年给那轻狂的风儿爱抚搂抱。可是等到他回来的时候，船身已遭风日的侵蚀，船帆也变成了百节的破纳，他有多么像一个落魄的浪子，给那轻狂的风儿肆意欺凌。莎士比亚真理是永远蒙蔽不了的。莎士比亚一个本领超群的人，必须在一群劲敌之前成，才能够写出他的不同凡俗的身手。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名誉是一个的外貌。莎士比亚世界上有一种人，他们的脸上装出一副心如止水的神气，故意表示他们的冷静，好让人家称赞他们一生智慧深沉，思想渊博。他们的神气之间好像说，我的说话都是纶音天语，我要是一张开嘴唇来，不许有一头狗乱叫。我看透这一种人，他们只是因为不说话博得了智慧的名声。可是我可以确定说一句，要是他们说起话来，听见的人谁都会骂他们是傻瓜的。莎士比亚每一个被束缚的奴隶都可以凭着他自己的手挣脱他的锁链，莎士比亚凭着日归上前思的阴影，你也能知道时间在偷偷地走向亘古。莎士比亚草率的婚姻少美满，莎士比亚苦难可以试验一个人的品格，非常的遭遇可以显出非常的气节。莎士比亚本来无望的事，大胆尝试往往能成功。莎士比亚思想是生命的奴隶，生命是时间的弄人。莎士比亚庄严的大海产生蛟龙和鲸鲵，清浅的小河里只有一些供顶足美味的鱼虾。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名誉是一个人的外貌。莎士比亚一个使性子的女人，就像翻腾的浊水，纵使口干舌燥也不愿啜饮一口。莎士比亚真实爱情的途径并不平坦，莎士比亚无论男人女人，名誉是他们灵魂里面最切身的珍宝。谁偷窃我的钱囊，
不过偷窃到又一些废物，一些虚无的幻值，他从我的手里转到他的手里，他也会做过千万人的奴隶。可是谁偷了我的名誉去？那么他虽然并不因此而富足，我却因为失去他而成为赤贫了。莎士比亚，不要污蔑你所不知道的真理，否则你将以生命的危险重重补偿你的过去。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上天生下我们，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不是照亮自己，而是普照世界。因为我们的德行倘不能推及他人，那就等于没有一样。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人类的营养品，莎士比亚爱情的鲜艳的容色和热烈的心也会因困苦而起了变化。莎士比亚最恶劣的事态总有一天告一段落，或者逐渐恢复原状。莎士比亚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宁愿做一朵一下的野花，不愿做一朵受恩惠的蔷薇。与其逢迎献美，偷取别人的欢心，无宁被众人所鄙弃。莎士比亚任何恶德的外表也都附着若干美德的标志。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它能使一切恐惧、震惊和痛苦在身受时化作甜蜜。莎士比亚不如意的婚姻好比是座地狱，一辈子鸡争鹅斗不得安生，相反的，选到一个称心如意的配偶，就能百年协和，幸福无穷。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可是不要过分狭隘。莎士比亚如果一年到头如假日，岂不像连日工作那样疲乏？莎士比亚若是一个人的思想不能比飞鸟上升的更高，那就是一种卑微不足道的思想。莎士比亚无论一个人的天赋如何优异，外表或内心如何美好，也必须在他的德性的光辉照耀到他人身上发生了热力，再有感受他的热力的人把那热力反射到自己身上的时候，才能体会到他本身的价值。莎士比亚富贵固然和友谊的好坏无关，但是贫穷却最能考验朋友增爱分明的真假。莎士比亚不速之客是在告辞以后才最受欢迎。莎士比亚无言的纯洁的天真，往往比说话更能打动人心。莎士比亚与其做愚蠢的聪明人，不如做聪明的愚人。莎士比亚闪光的东西并不都是金子，动听的语言
并不都是豪华莎士比亚华夏在富丽堂皇，也只是焚上楼阁莎士比亚名制的人，绝不坐下来为失败而哀嚎，他们一定乐观地寻找办法来加以挽救莎士比亚。道德和才艺是远胜于富贵的资产，堕落的子孙可以把贵贱的门第败坏，把巨富的财产荡毁，可是道德和才艺却可以使一个凡人成为不配的神明。莎士比亚黑夜使眼睛失去它的作用，但却使耳朵的听觉更为灵敏。它虽然妨碍了视觉的活动，却给予了听觉加倍的补偿。莎士比亚自有戏剧以来，他的目的始终是反莎士比亚，充实思想不在于言语的富丽。莎士比亚在时间的大钟上只有两个字，现在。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冗长是肤浅的早逝。莎士比亚千万人的失败都有是失败在做事不彻底，往往做到离成功上差一步就终止不做了。莎士比亚情欲犹如炭火，必须使它冷却，否则那烈火会把心儿烧焦。莎士比亚对自己不信任，还会信任什么真理？莎士比亚心中充满旋律，能渗透到人们的心灵。莎士比亚，我的言语高高飞起，我的思想滞留地下。没有思想的言语永远不会上升天界。莎士比亚美貌和智慧很少结合在一起。莎士比亚让我指点20个人做人的道理，倒还容易，可是要我做这20个人中间的一个奉行自己的教训，就没那么简单啦。莎士比亚不要想到什么就说什么，凡事必须三思而行。莎士比亚道德和才艺是远胜于富贵的资产，堕落的子孙可以把贵贱的门第败坏，把巨富的财产荡毁，而道德和才艺却可以使一个凡人成为不朽的神明。莎士比亚人若神经紧张，说东道西，就会犹豫不定，反把事情耽误了。耽误的结果是叫人丧志气连，寸步难移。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但不要狭腻。莎士比亚起先的冷淡将会使以后的恋爱更加热烈。莎士比亚如果要别人成性，首先要自己成性。莎士比亚当命运突然改变了心肠，把他的宠儿一脚踢下山坡的时候，那些攀龙附凤之徒本也跟在他后面匍匐披行的，这时候便冷眼看他跌落，没有一个人做他患难中的同伴。莎士比亚残忍藏着锋利的牙齿，莎士比亚忠诚因为努力的狂妄而变得毫无价值。莎士比亚人生就像是一匹用善恶的丝线交错成的布，
我们的善行必须受我们过去过失的鞭挞，才不会过分趾高气扬。我们的罪恶又赖我们的善行把它们掩盖，才不会完全绝望。莎士比亚，我可以教训20个人，吩咐他们应该做些什么，做这20个人中间的一个。履行我自己的教训，我就要敬谢过敏了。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装傻的好也是要靠才行的，他必须窥伺被他所取笑的人们的心情，了解他们的身份，还得看准了时机，然后像窥伺田眼前每一只鸟雀的野鹰一样，每个机会都不放松。这是一种和聪明人的艺术一样艰难的工作。莎士比亚一切朋友都要得到他们忠贞的报酬，一切仇敌都要尝到他们罪恶的苦悲。莎士比亚没有德性的美貌是转瞬即逝的，可是因为在你的美貌之中有一颗美好的灵魂，所以你的美貌是永存的。莎士比亚万事总居首权力派，不能再问良心。莎士比亚爱和炭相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莎士比亚一套衣服一顶帽子的是样时髦不时髦，对于一个人本来是没有什么相干的。莎士比亚只需一阵烈风就能把乌云吹散，并不是每块乌云都能引起一场风暴。莎士比亚失去了诚信，就等同于敌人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我荒废了时间，时间便把我荒废了。莎士比亚，爱情是叹息吹起的一阵烟，恋人的眼中有他进化了的火星，恋人的眼泪是他激起的波涛，他又是最智慧的疯狂，更喉的苦味，吃不到嘴的蜜糖。莎士比亚，青春是块原料，迟早要制作成型。莎士比亚青春的特征乃是动不动就要背叛自己，即使身旁没有诱惑的力量。莎士比亚若有汗烟，其实岂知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结果总是在骄傲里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人的一生是短的，但如果卑劣地过这短短的一生就太长了。莎士比亚，您的花言巧语对于了解您的人来说是足以泄露您的空虚和弱点。莎士比亚人在不走运的时候总是摆出一副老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风。莎士比亚，报复不是勇敢，忍受才是勇敢。莎士比亚，
自古红颜多过命，莎士比亚人类是一件多么了不起的杰作，多么高贵的灵性，多么伟大的力漂亮，多么优美的仪表，多么文雅的举动，在行为上多么像一个天使，在智慧上多么像一个天神，宇宙的精华，万物的灵长，莎士比亚漂亮的阐发，给俊俏的脸蛋平添光彩，莎士比亚直到再找不到对手才收藏起自己的剑锋，莎士比亚人生苦短，若虚度年华则短暂的人生就太长了。莎士比亚酒池上得来的朋友，等到酒尽尊空，转眼成为路人。莎士比亚时间老人自己是个秃顶，所以直到世界末日也会有大群秃顶的徒子徒孙。莎士比亚爱情不是花印下的甜言，不是桃花园中的蜜语，不是青年的眼泪，更不是死硬的强迫。爱情是建立在共同语言的基础上的。莎士比亚天色越是晴朗空明，越显得浮云的浑浊。莎士比亚名字有什么关系？把玫瑰花叫做别的名称，他还是照样芳香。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结。莎士比亚音乐有一种魅力，可以感化人心向善，也可以诱人走上堕落之路。莎士比亚谁想要马高山夷为平地，当一座山推倒以后，另一座山又已经堆了起来。莎士比亚毒药有时也能治病。莎士比亚从各方面对习俗的质疑，是每一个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真诚的爱情永不是走一条平坦的道路的。莎士比亚没有力量的意志，就如同假装士兵的莎士比亚，生命的短促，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遥远的后世。莎士比亚时间正像一个趋炎附势的主人，对于一个临去的客人不过和他略微握握手，对于一个新来的客人却伸开了两臂飞也似的过去抱住他。欢迎是永远含笑的，告别总是带着叹息。莎士比亚不应当急于求成，应当去熟悉自己的研究对象，锲而不舍，时间会成全一切。凡事开始最难，然而更难的是何以善终。莎士比亚大海有涯岸，热烈的爱却没有边界。莎士比亚，我们宁愿重用一个活跃的侏儒，不要一个贪睡的巨人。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统。莎士比亚爱和叹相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莎士比亚，假如我必须死，我会把黑暗当作新娘，把它拥抱在我的怀里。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遗产。莎士比亚血液中的火焰已燃烧起来，
最坚强的誓言也就等于草杆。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白糖上面浇蜂蜜，蜂蜜上面盖白糖。莎士比亚心灵的伟大表现的并不明显，因为莎士比亚庙号虽大无精等，平陀虽小压千金，莎士比亚有德的妇人，即使容貌丑陋也是家庭的装饰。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演戏的好像总是那三个人丈夫。莎士比亚竟有爱早还是爱逐进先。莎士比亚勇气是在磨练中生长的。莎士比亚爱和炭相同，烧起来得设法叫它冷却，让它任意着，那它就要把一颗心烧焦。莎士比亚理智可以制定法律来约束感情，可是热情激动起来就会把冷酷的法令灭弃不顾。年轻人是一头不受拘束的野兔，会跳过老年人所设立的理智的樊篱。莎士比亚，你要看见朋友之间用的这不自然的礼貌的时候，就可以的好像总是那三个人丈夫。莎士比亚竟有爱早还是爱逐进先。莎士比亚勇气是在磨练中生长的。莎士比亚爱和炭相同，烧起来得设法叫它冷却，让它任意着，那它就要把一颗心烧焦。莎士比亚理智可以制定法律来约束感情，可是热情激动起来就会把冷酷的法令灭弃不顾。年轻人是一头不受拘束的野兔，会跳过老年人所设立的理智的樊篱。莎士比亚，你要看见朋友之间用的这不自然的礼貌的时候，就可以知道他们的感情已经衰落。莎士比亚生命短促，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辽远的后世。莎士比亚不要指着月亮起誓，它是变化无常的，每个月都盈亏圆缺。你要是指着它起誓，也许你的爱情也像它一样的无常。莎士比亚最深刻的真理是最简单和最朴素。莎士比亚，朋友间必须患难相济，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莎士比亚，人世间的贺光荣往往产生在罪恶之中，为了身外的浮名牺牲自己的良心。莎士比亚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行为才是忠心的最好说明。莎士比亚正像太阳会从乌云中探出头来一样，不依粗浮
可以格外显出一个人的正直。莎士比亚，谁告诉我真话？即使他的话里藏着死亡，我也会像听人家恭维我一样听着他。莎士比亚，一切礼仪都是为了文饰那些虚应不实的行为，言不由衷的欢迎，出尔反尔的殷勤而设立的。如果有真实的友谊，这些虚伪的形式就该一律摒弃。莎士比亚，我承认天底下再没有比爱情的责罚更痛苦的，也没有比服侍他更快乐的事了。莎士比亚，宅门八字朝南开，有礼无钱莫进来。莎士比亚忠诚的爱情充溢在我的心里，我无法估计自己享有的财富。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的华丽精致，会把平行线刻上美人的额角，会吃掉稀世珍宝，天生丽质，什么都逃不过他横扫的镰刀。莎士比亚，英雄失时把头低，凤凰落甲不如鸡。莎士比亚，任何一种兴趣都包含着天性中有心。莎士比亚，有力的理由造成有力的行动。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莎士比亚，抛弃时间的人，时间抛弃他。莎士比亚，在紧张的行动中间，言语不过是一口冷气。莎士比亚，良心无非是懦夫们所用的一个名词，他们害怕强有力者，且他来做旁塞。莎士比亚，洪水可以从涓滴的细流中发生。莎士比亚，爱情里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淳朴和忠诚所呈现的礼物总是可取的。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正直的人绝不胆怯。莎士比亚，情为无价宝，慎为护身术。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正直的人绝不胆怯。莎士比亚，为剑往往是非野心的阶梯，凭借着他一步步爬上了高处。当他一旦登上了最高的一级之后，他便不再回步那梯子。他的眼光才夺目仰望云霄，瞧不起他从前所视为凭借的低下的阶梯。莎士比亚，最理想的境地既不可达，人往往不知退而求其次。莎士比亚和狐狸打交道，你必须比他更有心。莎士比亚生平富足的盛世突然养成一批懦夫，困苦永远是坚强之母。莎士比亚，强有力的理由产生强有力的行动。莎士比亚，熄灭吧，熄灭吧，瞬间的灯火。人生只不过是行走着的影子。莎士比亚，要是在我们的生命之中，理智和情欲不能保持平衡，我们血肉的邪心就会引导我们到一个荒唐的结局。可是我们有的是理智，可以冲淡
我们汹涌的热情肉体的刺激和奔放的淫欲。莎士比亚虽然诠释是一头不直的熊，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莎士比亚好酒无需招牌，莎士比亚有很多良友，剩余有很多财富。莎士比亚无数人世的变化孕育在时间的胚胎里。莎士比亚老实人从来不吃亏，莎士比亚为的之前是请求，记得之后是命令。莎士比亚爱情的野心使人备受痛苦。莎士比亚酒池上得来的朋友，等到酒尽樽空，转眼成为路人。一片冬天的乌云刚刚出现，这二飞虫们早就躲得不知去向了。莎士比亚不管饕餮的时间怎样吞噬这一切，我们要在这一席尚存的时候努力博取我们的声誉，使时间的镰刀不能伤害我们。莎士比亚不良的习惯会随时阻碍你走向成名、获利和享乐的路上去。莎士比亚傻瓜的迟钝是才子的磨刀，使莎士比亚我们一个指头痛疼的时候全身都会觉得难受。莎士比亚善恶的区别在于行为的本身，不在于地位的又无。莎士比亚金钱是个好兵士，有了它就可以使人勇气百倍。莎士比亚愚人的蠢事算不得稀奇，聪明人的蠢事才叫人笑痛肚皮。因为他用全副的本领证明了自己的愚笨。莎士比亚诡计需要伪装，真理喜欢阳光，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莎士比亚爱你自己要爱在最后，真爱那些恨你的人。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略多的好处，在你的右手里永远举着温顺的和平之，免得嫉妒之徒说闲话。做人要公正，不要怕。你所要达到的一切目的应该是你的国家、上帝和真理所要达到的目的。莎士比亚谣言会把人们所恐惧的敌方军力增加一倍，正向回声会把一句话化成两句话一样。莎士比亚轻浮和虚荣是一个不知足的贪食者，他在吞噬一切之后，结果必然牺牲在自己的贪欲之下。莎士比亚老实人就是傻瓜，虽然一片好心，莎士比亚谣言是一只凭着推测、猜疑和臆度吹响的笛子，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冗长是肤浅的凿是莎士比亚为失策找理由，反而是该失策更明显。莎士比亚习气那个怪物虽然是魔鬼，会吞掉一切的羞耻心，也会做天使，把日积月累的美德善行熏陶成自然而令人安之若素的家常便饭。
犯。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遗产。莎士比亚同一个太阳照着他的宫殿，也不曾比了我们的草屋。日光是一视同仁的，莎士比亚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更多的好处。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风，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结果总是在骄傲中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莎士比亚任何大人物的章事，无论是国王的冠冕、受政的宝剑、大将的琼标，或是法官的礼服，都比不上仁慈那样更能衬托出他们的庄严高贵。莎士比亚什么地位、什么面子、多少余人为了你这虚伪的外表而顶？然而生为莎士比亚，老实说，毕竟有许多大人物尽管口头上拼命讨好平民，心里却一点也不喜欢他们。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别人的身上，他就等于一无所有。也只有在把才能发展出去以后所博得的赞美声中，才可以认识他本身的价值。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他能使一切恐惧、震惊和痛苦在伸手时化作甜蜜。莎士比亚没有什么事是好的或坏的，但思想却使其中有所不同。莎士比亚人生就像于短重复叙述的故事一般，可见莎士比亚有些人对你恭维不离口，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莎士比亚被认为是诚实的人都会感到心里有莎士比亚。你的舌头就像一匹快马，它奔得太快，会把力气都奔完了。莎士比亚放弃时间的人，时间也放弃他。莎士比亚命运如娼妓，听见遭遗弃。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生命在发展中得到延长，因为思想莎士比亚两个人骑一匹马，总有一个人在后面。莎士比亚要是不能把握时机，就要终身蹭蹬，一事无成。莎士比亚传播思想，无损于思想的传播者。莎士比亚，我们所要做的事，应该一想到就做，因为人的想法是会变化的，有多少舌头，多少手，多少意外，就会有多少犹豫，多少迟延。莎士比亚，你写诗句，和他交换着爱情的纪念物。在月夜，他的窗前，你用做作的声调唱着假作多情的诗篇。你用头发编成的外环指解虚华的事物，琐碎的玩具、花束、糖果，
这些可以强烈底片有一个稚嫩的少女之心的性质来偷的她的情。你用诡计盗取了她的心。莎士比亚，我们粗心的错误往往不知看重我们自己所有的可贵的事物，直至丧失了他们以后，方是认识他们的真假。我们的无理的增嫌往往伤害了我们的朋友，然后再在他们的坟墓之前追凶哀泣。莎士比亚，浪子挥霍的是他的祖业。财迷葬送莎士比亚，虽然权力是一头不值的熊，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上天升上我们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不是照亮自己，而是普照世界。因为我们的德行尚不能推及他人，那就等于没有一样。莎士比亚无瑕的名誉是世间最纯粹的珍珠。莎士比亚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行为才是忠心的最好说明。莎士比亚无数人的失败都是失败于做事情不彻底，往往做到一成功只差一步就停下来。莎士比亚，女人是用耳朵恋爱的，而男人如果会产生爱情的话，却是用眼睛来恋爱。莎士比亚，时间是审查一切罪犯的最老练的法官。莎士比亚俏皮话就像练剑用的钝刀猴子，怎样使也伤不了人。莎士比亚朋友间必须是患难相济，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莎士比亚志愿不过是记忆的努力，总是有始无终，虎头蛇尾，像未熟些果子密布树梢，一朝红烂就会离去枝条。莎士比亚一个人看不见自己的鼻子，教堂屋顶上的风信标变幻莫测。莎士比亚适当的悲衰可以表示感情的深切，过度的伤心却可以证明智慧的欠缺。莎士比亚恶人的友谊一下子就会变成恐惧，恐惧会引起彼此憎恨，憎恨的结果总有一方或双方得到就有应得的死亡或祸根。莎士比亚谦虚是最高的克己功夫。莎士比亚欺人的希望是一个佞人，一个食客，当死神将要温柔地替人解除生命的羁绊的时候，虚伪的希望却拉住他的手，使人在困苦之中苟延残喘。莎士比亚尤其是小孩子的工作，莎士比亚社会建筑在实力上头，所以实力变莎士比亚有些人对你恭维不离口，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
光莎士比亚必又忍春乃又季又荣德乃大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到别人的身上他就等于一无所有莎士比亚皇上就跟我一样也是一个人罢了一朵紫罗兰花而他闻起来跟我闻起来还不是一样他头上和我头上和顶着一方天他也不过用眼睛来看耳朵来听啊把一切容钱丢开还他一个赤裸裸的本相那么他只是一个人罢了虽说他的心思寄托在比我们高出一层的事物上可是好比一只在云霄里飞翔的老鹰他有时也不免降落下来栖息在枝头或地面上莎士比亚如果我们生命的天平平上一边没有理智的平衡平衡另一边情欲的平衡那么我们身上下流的欲念就会把我们引导到荒唐透顶的结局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表面的彩饰会在美人的额上绝深勾浅槽会失掉稀世之珍天生丽质什么都逃不过他那横扫的镰刀莎士比亚衣服新的好朋友旧的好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莎士比亚人们在被命运眷宠的时候勇倔强若至于闲不笑都看不出什么分别来可是一旦为幸运所抛弃开始设立惊涛骇浪的时候就好像有一把有力的大扇子把它们扇开了柔弱无用的都被扇去有毅力有操守的却会着力不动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莎士比亚良心这玩意而使人变胆怯想做小偷害怕谴责想谩骂重伤又怕斥责良心是在人内心造反的最怕寂寞的家伙莎士比亚恋爱是盲目的恋人们瞧不见他们自己所干的傻事莎士比亚正直的人必须和正直的人为伍因为谁是那样刚强能够不受诱惑呢莎士比亚先言蹉跎来日不多二十里书请来问我衰草枯杨青春一朵莎士比亚思想自由的精灵莎士比亚上一页123456名言家剧作者名言一名英国培根莎士比亚谚语歌德欧洲巴尔扎克高尔基毛泽东鲁迅雨果法国马克思富兰克林
罗曼·罗兰·爱因斯坦·泰戈尔·维吾尔族·爱默生·苏霍姆·林斯基·托夫·勒列宁·西塞·罗卢梭美国·德国·爱宪生·蒙田·苏联·日本·阿拉伯·契诃夫·俄罗斯·蒙古族·恩格斯亚里士多德列夫托尔斯泰，更多名言家具分类：人生、生活、爱情、智慧、真理、时间、科学、思想、人类、生命、工作、劳动、幸福、友谊、知识、成功、力量、社会、价值、创造、理想、道德、自然。更多 http://mengren/menglens/mengren/n=%a%ab%ab%b5%a3%ab%9%4%b8%9%b=6。莎士比亚的名言佳句。莎士比亚名言录点 html://mengren.zig.com/mengren/n=%a%ab%ab%b5%a3%ab%9%4%b8%9%。与其做愚蠢的智人，不如做聪明的愚人。莎士比亚，谦逊是最高的客气功夫。莎士比亚口头的推测，不过是一些悬空的希望。实际的行动才能够产生决定的结果。莎士比亚爱情，它会随着全身的血液像思想一般迅速通过了五官四肢，使每一个器官发挥双倍的效能。它使眼睛增加一重明亮，恋人眼中的光芒可以使猛鹰炫目，恋人的耳朵听得出最微细的声音，任何鬼祟的奸谋都逃不过他的知觉。恋人的感觉比袋和瓜牛的触角还要微妙灵敏。恋人的舌头是善于变味的巴丘斯希腊酒神，显得迟钝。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莎士比亚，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倘不拿出来贡献于人世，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莎士比亚最后的结果确定工作的成败。莎士比亚，智慧是命运的一部分。一个人所遭遇的外界环境是会影响他的头脑的。莎士比亚，我们做的坏事，往往因为正好迎合下等人的口味，就被他们高声夸奖，说成是我们办的好事。莎士比亚，志向不过是记忆的努力，生气勃勃地降生，但却很难成长。莎士比亚，我们的身体就像一座园圃，我们的意志是这园圃的园丁。莎士比亚出门看天气，上是问行情。莎士比亚，春光不自留，莫怪东风恶。莎士比亚，女人，你的名字是弱者。莎士比亚，自愿的贫困胜于不定的浮华，
穷奢极欲的人，要是贪得无厌，比最贫困的而知足的人更是不幸的多了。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莎士比亚真正勇敢的人应当能够智慧地忍受最难堪的荣辱，不以身外的荣辱介怀，用其是宁忍的态度避免无谓的横迫。莎士比亚多听少说，接受每一个人的责难，但是保留你的最后裁决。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否则等于没用。莎士比亚友谊在别的事情上都是可靠的，在恋爱的事情上却不能信托，所以恋人们都是用他自己的唇舌，谁生着让他自己去传达情愫吧，总不要请别人代劳。因为美貌是一个女巫，在她的魔力之下，忠诚是会在热情里溶解的。莎士比亚世间的任何事物追求时候的兴致总要比享用时候的兴致浓烈。一艘清下水的船只扬帆出港的当儿，多么像一个娇养的少年给那轻狂的风儿爱抚搂抱。可是等到他回来的时候，船身已遭风日的侵蚀，船帆也变成了百节的破纳。他有多么像一个落魄的浪子给那轻狂的风儿肆意欺凌。莎士比亚真理是永远蒙蔽不了的。莎士比亚一个本领超群的人，必须在一群劲敌之前成，才能够显出他的不同凡俗的身手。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名誉是一个的外貌。莎士比亚世界上有一种人，他们的脸上装出一副心如止水的神气，故意表示他们的冷静，好让人家称赞他们一生智慧深沉，思想渊博。他们的神气之间好像说，我的说话都是纶音天语，我要是一张开嘴唇来，不许有一头狗乱叫。我看透这一种人，他们只是因为不说话博得了智慧的名声。可是我可以确定说一句，要是他们说起话来，听见的人谁都会骂他们是傻瓜的。莎士比亚每一个被束缚的奴隶都可以凭着他自己的手挣脱他的锁链。莎士比亚凭着日归上前思的阴影，你也能知道时间在偷偷地走向亘古。莎士比亚草率的婚姻少美满，莎士比亚苦难可以试验一个人的品格，非常的遭遇可以显出非常的气节。莎士比亚本来无望的事，大胆尝试往往能成功。莎士比亚思想是生命的奴隶，
生命是时间的弄，燃沙是比亚庄严的大海，产生蛟龙和鲸鲵。清浅的小河里只有一些供顶足美味的鱼虾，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名誉是一个人的外貌。莎士比亚一个使性子的女人，就像翻腾的浊水，纵使口干舌燥也不愿啜饮一口。莎士比亚真实爱情的途径并不平坦。莎士比亚无论男人女人，名誉是他们灵魂里面最切身的珍宝。谁偷窃我的钱囊？不过偷窃到一些废物，一些虚无的幻值，他从我的手里转到他的手里，他也会做过千万人的奴隶。可是谁偷了我的名誉去，那么他虽然并不因此而富足，我却因为失去他而成为赤贫了。莎士比亚，不要污蔑你所不知道的真理，否则你将以生命的危险重重补偿你的过去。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上天生下我们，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不是照亮自己，而是普照世界。因为我们的德行倘不能推及他人，那就等于没有一样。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人类的营养品，莎士比亚爱情的鲜艳的容色和热烈的心，也会因困苦而起了变化。莎士比亚最恶劣的事态总有一天告一段落，或者逐渐恢复原状。莎士比亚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宁愿做一朵一下的野花，不愿做一朵受恩惠的蔷薇。与其逢迎献美，偷取别人的欢心，无名被众人所鄙弃。莎士比亚任何恶德的外表也都附着若干美德的标志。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它能使一切恐惧、震惊和痛苦在身受时化作甜蜜。莎士比亚不如意的婚姻好比是座地狱，一辈子鸡争鹅斗不得安生，相反的劝到一个称心如意的配偶，就能百年协和，幸福无穷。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可是不要过分狭隘。莎士比亚如果一年到头如假日，岂不像连日工作那样疲乏？莎士比亚若是一个人的思想不能比飞鸟上升的更高，那就是一种卑微不足道的思想。莎士比亚无论一个人的天赋如何优异，外表或内心如何美好，也必须在他的德性的光辉照耀到他人身上发生了热力。
再有感受它的热力的人把那热力反射到自己身上的时候，才能体会到它本身的价值。莎士比亚富贵固然和有你的好坏无关，但是贫穷却最能考验朋友增爱分明的真假。莎士比亚不速之客只在告辞以后才最受欢迎。莎士比亚无言的纯洁的天真，往往比说话更能打动人心。莎士比亚与其做愚蠢的聪明人，不如做聪明的愚人。莎士比亚闪光的东西并不都是金子，动听的语言并不都是豪华。莎士比亚华夏再富丽堂皇，也只是坟上楼阁。莎士比亚明智的人绝不坐下来为失败而哀嚎，他们一定乐观地寻找办法来加以挽救。莎士比亚道德和才艺是远胜于富贵的资产，堕落的子孙可以把危险的门第败坏，把巨富的财产荡毁，可是道德和才艺却可以使一个凡人成为不配的神明。莎士比亚黑夜使眼睛失去它的作用，但却使耳朵的听觉更为灵敏。它虽然妨碍了视觉的活动，却给予了听觉加倍的补偿。莎士比亚自有戏剧以来，他的目的始终是反莎士比亚，充实思想不在于言语的富丽。莎士比亚在时间的大钟上只有两个字，现在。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冗长是肤浅的早逝。莎士比亚千万人的失败都有是失败在做事不彻底，往往做到离成功上差一步就终止不做了。莎士比亚情欲犹如炭火，必须使它冷却，否则那烈火会把心儿烧焦。莎士比亚对自己不信任，还会信任什么真理？莎士比亚心中充满旋律，能渗透到人们的心灵。莎士比亚，我的言语高高飞起，我的思想滞留地下。没有思想的言语永远不会上升天界。莎士比亚美貌和智慧很少结合在一起。莎士比亚让我指点20个人做人的道理，倒还容易，可是要我做这20个人中间的一个奉行自己的教训，就没那么简单啦。莎士比亚不要想到什么就说什么，凡事必须三思而行。莎士比亚道德和才艺是远胜于富贵的资产，堕落的子孙可以把危险的门第败坏，把巨富的财产荡毁，而道德和才艺却可以使一个凡人成为不朽的神明。莎士比亚人若神经紧张，说东道西，就会犹豫不定，反把事情耽误了。耽误的结果是叫人丧志气连，寸步难移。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但不要狭腻。莎士比亚起先的冷淡
将会使以后的恋爱更加热烈。莎士比亚，如果要别人成醒，首先要自己成醒。莎士比亚当命运突然改变了心肠，把他的宠儿一脚踢下山坡的时候，那些攀龙附凤之徒，本也跟在他后面匍匐披行的，这时候便冷眼看他跌落，没有一个人做他患难中的同伴。莎士比亚残忍藏着锋利的牙齿，莎士比亚忠诚因为努力的狂妄而变得毫无价值。莎士比亚人生就像是一匹用善恶的丝线交错成的布，我们的善行必须受我们过去过失的鞭挞，才不会过分趾高气扬。我们的罪恶又赖我们的善行把它们掩盖，才不会完全绝望。莎士比亚，我可以教训20个人，吩咐他们应该做些什么，做这20个人中间的一个，履行我自己的教训，我就要敬谢不敏了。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装傻的好也是要靠才情的，他必须窥伺被他所取笑的人们的心情，了解他们的身份，还得看准了时机，然后像窥伺田野前每一只鸟雀的野鹰一样，每个机会都不放松。这是一种和聪明人的艺术一样艰难的工作。莎士比亚一切朋友都要得到他们忠贞的报酬，一切仇敌都要尝到他们罪恶的苦悲。莎士比亚没有德性的美貌是转瞬即逝的，可是因为在你的美貌之中有一颗美好的灵魂，所以你的美貌是永存的。莎士比亚万事总居首权力派，不能但问良心。莎士比亚爱和炭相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莎士比亚一套衣服一顶帽子的是像时髦不时髦，对于一个人本来是没有什么相干的。莎士比亚只需一阵烈风就能把乌云吹散，并不是每块乌云都能引起一场风暴。莎士比亚失去了诚信，就等同于敌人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我荒废了时间，时间便把我荒废了。莎士比亚，爱情是叹息吹起的一阵烟，恋人的眼中有他进化了的火星，恋人的眼泪是他激起的波涛，他又是最智慧的疯狂，更喉的苦味，吃不到嘴的蜜糖。莎士比亚，青春是块原料，迟早要制作成型。莎士比亚青春的特征乃是动不动就要背叛自己，即使身旁没有诱惑的力量。莎士比亚若有汗烟，其实岂知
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结果总是在骄傲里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人的一生是短的，但如果卑劣地过这短短的一生，就太长了。莎士比亚，您的花言巧语对于了解您的人来说是足以泄露您的空虚和弱点。莎士比亚人在不走运的时候总是摆出一副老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疯。莎士比亚，报复不是勇敢，忍受才是勇敢。莎士比亚，自古红颜多薄命。莎士比亚，人类是一件多么了不起的杰作，多么高贵的灵性，多么伟大的力漂亮，多么优美的仪表，多么文雅的举动，在行为上多么像一个天使，在智慧上多么像一个天神，宇宙的精华，万物的灵长。莎士比亚，漂亮的阐发给俊俏的脸蛋平添光彩。莎士比亚，直到再找不到对手，才收藏起自己的剑锋。莎士比亚，人生苦短，若虚度年华，则短暂的人生就太长了。莎士比亚，酒池上得来的朋友，等到酒尽樽空，转眼成为路人。莎士比亚，时间老人自己是个秃顶，所以直到世界末日也会有大群秃顶的徒子徒孙。莎士比亚，爱情不是花印下的甜言，不是桃花园中的蜜语，不是青年的眼泪，更不是死硬的强迫。爱情是建立在共同语言的基础上的。莎士比亚，天色越是晴朗空明，越显得浮云的浑浊。莎士比亚名字有什么关系？把玫瑰花叫做别的名称，他还是照样芳香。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结。莎士比亚音乐有一种魅力，可以感化人心向善，也可以诱人走上堕落之路。莎士比亚，谁想要马高山夷为平地？当一座山推倒以后，另一座山又已经堆了起来。莎士比亚，毒药有时也能治病。莎士比亚从各方面对习俗的质疑，是每一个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真诚的爱情永不是走一条平坦的道路的。莎士比亚没有力量的意志，就如同假装士兵的莎士比亚，生命的短促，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遥远的后世。莎士比亚，时间正像一个趋炎附势的主人，对于一个临去的客人，不过和他略微握握手；对于一个新来的客人，却伸开了两臂，飞也似的过去抱住他。欢迎是永远含笑的，告别总是带着叹息。莎士比亚不应当急于求成，应当去熟悉自己的研究对象，锲而不舍，时间会成全一切。凡事开始最难，然而更难的是何以善终。莎士比亚，大海有涯岸，
热烈的爱却没有边界。莎士比亚，我们宁愿重用一个活跃的侏儒，不要一个贪睡的巨人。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统。莎士比亚爱和碳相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莎士比亚，假如我必须死，我会把黑暗当作新娘，把它拥抱在我的怀里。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遗产。莎士比亚血液中的火焰已燃烧起来，最坚强的誓言也就等于草杆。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白糖上面浇蜂蜜，蜂蜜上面盖白糖。莎士比亚心灵的伟大表现的并不明显，因为莎士比亚尿泡虽大无精等，平陀虽小压千斤。莎士比亚有德的富人，即使容貌丑陋也是家庭的装饰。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演戏的好像总是那三个人丈夫。莎士比亚竟由爱早还是爱逐进天。莎士比亚勇气是在磨练中生长的。莎士比亚爱和碳相同，烧起来得设法叫它冷却，让它任意着，那它就要把一颗心烧焦。莎士比亚理智可以制定法律来约束感情，可是热情激动起来就会把冷酷的法令灭弃不顾。年轻人是一头不受拘束的野兔，会跳过老年人所设立的理智的樊篱。莎士比亚，你要看见朋友之间用的这不自然的礼貌的时候，就可以知道他们的感情已经衰落。莎士比亚生命短促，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辽远的后世。莎士比亚，不要指着月亮起誓，它是变化无常的，每个月都盈亏圆缺。你要是指着它起誓，也许你的爱情也像它一样的无常。莎士比亚最深刻的真理是最简单和最朴素。莎士比亚，朋友间必须患难相济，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莎士比亚，人世间的贺光荣往往产生在罪恶之中，为了身外的福名牺牲自己的良心。莎士比亚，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行为才是忠心的最好说明。莎士比亚，正像太阳会从乌云中探出头来一样，不依粗浮可以格外显出一个人的正直。莎士比亚，谁告诉我真话，即使他的话里藏着死亡，我也会像听人家恭维我一样听着他。
莎士比亚一切礼仪都是为了文饰那些虚应故事的行为，言不由衷的欢迎，出尔反尔的殷勤而设立的。如果有真实的友谊，这些虚伪的形式就该一律摒弃。莎士比亚，我承认天底下再没有比爱情的责罚更痛苦的，也没有比服侍他更快乐的事了。莎士比亚，宅门八字朝南开，有礼无钱莫进来。莎士比亚忠诚的爱情充溢在我的心里，我无法估计自己享有的财富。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的华丽精致，会把平行线刻上美人的额角，会吃掉稀世珍宝，天生丽质，什么都逃不过他横扫的镰刀。莎士比亚英雄失时把头低，凤凰落甲不如鸡。莎士比亚任何一种兴趣都包含着天性中有轻。莎士比亚有力的理由造成有力的行动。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莎士比亚抛弃时间的人，时间抛弃他。莎士比亚在紧张的行动中间，言语不过是一口冷气。莎士比亚良心无非是懦夫们所用的一个名词，他们害怕强有力者，借他来做旁塞。莎士比亚洪水可以从涓滴的细流中发生，莎士比亚爱情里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淳朴和忠诚所呈现的礼物总是可取的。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正直的人绝不胆怯。莎士比亚情为无价宝，甚为护身术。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正直的人绝不胆怯。莎士比亚为剑往往是非野心的阶梯，凭借着他一步步爬上了高处。当他一旦登上了最高的一级之后，他便不再回顾那梯子，他的眼光才夺目仰望云霄，瞧不起他从前所视为凭借的低下的阶梯。莎士比亚最理想的境地既不可达，人往往不知退而求其次。莎士比亚和狐狸打交道，你必须比他更有心。莎士比亚生平富足的盛世突然养成一批懦夫，困苦永远是坚强之母。莎士比亚强有力的理由产生强有力的行动。莎士比亚熄灭吧，熄灭吧，瞬间的灯火。人生只不过是行走着的影子。莎士比亚要是在我们的生命之中，理智和情欲不能保持平衡，我们血肉的邪心就会引导我们到一个荒唐的结局。可是我们有的是理智，可以冲淡我们汹涌的热情肉体的刺激和奔放的淫欲。莎士比亚虽然全世是一头不直的熊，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
莎士比亚好酒无需招牌，莎士比亚有很多良友，剩余有很多财富。莎士比亚无数人世的变化孕育在时间的胚胎里。莎士比亚老实人从来不吃亏，莎士比亚为的之前是请求，记得之后是命令。莎士比亚爱情的野心使人备受痛苦。莎士比亚酒池上得来的朋友，等到酒尽樽空，转眼成为路人。一片冬天的乌云刚刚出现，这二飞虫们早就躲得不知去向了。莎士比亚不管饕餮的时间怎样吞噬这一切，我们要在这一席尚存的时候努力博取我们的声誉，使时间的镰刀不能伤害我们。莎士比亚不良的习惯会随时阻碍你走向成名、获利和享乐的路上去。莎士比亚傻瓜的迟钝是才子的磨刀石，莎士比亚我们一个指头痛疼的时候全身都会觉得难受。莎士比亚善恶的区别在于行为的本身，不在于地位的有无。莎士比亚金钱是个好兵士，有了它就可以使人勇气百倍。莎士比亚愚人的蠢事算不得稀奇，聪明人的蠢事才叫人笑痛肚皮。因为他用全副的本领证明了自己的愚笨。莎士比亚诡计需要伪装，真理喜欢阳光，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莎士比亚爱你自己要爱在最后，真爱那些恨你的人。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列多的好处，在你的右手里永远举着温顺的和平之，免得嫉妒之徒说闲话。做人要公正，不要怕，你所要达到的一切目的应该是你的国家、上帝和真理所要达到的目的。莎士比亚谣言会把人们所恐惧的敌方军力增加一倍，正向回声会把一句话化成两句话一样。莎士比亚轻浮和虚荣是一个不知足的贪食者，他在吞噬一切之后，结果必然牺牲在自己的贪欲之下。莎士比亚老实人就是傻瓜，虽然一片好心，莎士比亚谣言是一只凭着推测、猜疑和臆度吹响的笛子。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冗长是肤浅的凿是莎士比亚为失策找理由，反而是该失策更明显。莎士比亚习气那个怪物虽然是魔鬼，会昏掉一切的羞耻心，也会做天使，把日积月累的美德善行熏陶成自然而然而令人安之若素的家常便饭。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遗产。莎士比亚同一的太阳照着他的宫殿，也不曾比了我们的草屋，
日光是一视同仁的莎士比亚，诚实比起附带会给你赢得更多的好处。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风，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结果总是在骄傲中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莎士比亚任何大人物的装饰，无论是国王的冠冕、摄政的宝剑、大将的琼标，或是法官的礼服，都比不上仁慈那样更能衬托出他们的庄严高贵。莎士比亚什么地位、什么面子、多少余人为了你这虚伪的外表而领？然而生为莎士比亚，老实说，依旧有许多大人物尽管口头上拼命讨好平民，心里却一点也不喜欢他们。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别人的身上，他就等于一无所有。也只有在把才能发展出去以后所博得的赞美声中，才可以认识他本身的价值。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它能使一切恐惧、震惊和痛苦在伸手时化作甜蜜。莎士比亚没有什么事是好的或坏的，但思想却使其中有所不同。莎士比亚人生就像于短重复叙述的故事一般，可见莎士比亚有些人对你恭维不离口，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莎士比亚被认为是诚实的人都会感到心里有莎士比亚，你的舌头就像一匹快马，他奔得太快，会把力气都奔完了。莎士比亚放弃时间的人，时间也放弃他。莎士比亚命运如娼妓，听见遭遗弃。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生命在发展中得到延长，因为思想莎士比亚两个人骑一匹马，总有一个人在后面。莎士比亚要是不能把握时机，就要终身蹭蹭一事无成。莎士比亚传播思想无损于思想的传播者。莎士比亚，我们所要做的事，应该一想到就做，因为人的想法是会变化的，有多少舌头，多少手，多少意外，就会有多少犹豫，多少迟延。莎士比亚，你写诗句和他交换着爱情的纪念物，在月夜他的窗前，你用做作的声调唱着假作多情的诗篇，你用头发编成的外环指节，虚华的事物，琐碎的玩具、花束、糖果，这些可以强烈地骗有一个稚嫩的少女之心的性质来偷得她的情。你用诡计盗取了她的心。莎士比亚，我们粗心的错误，往往不知看重我们自己所有的可贵的事物。
直至丧失了他们以后，方始认识他们的真相。我们的无理的增贤往往伤害了我们的朋友，然后再在他们的坟墓之前追凶哀泣。莎士比亚浪子挥霍的是他的祖业，财迷葬送莎士比亚，虽然权力是一头不值的熊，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上天升上我们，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不是照亮自己，而是普照世界。因为我们的德行尚不能推及他人，那就等于没有一样。莎士比亚无瑕的名誉是世间最纯粹的珍珠。莎士比亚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行为才是忠心的最好说明。莎士比亚无数人的失败都是失败于做事情不彻底，往往做到一成功只差一步就停下来。莎士比亚，女人是用耳朵恋爱的，而男人如果会产生爱情的话，却是用眼睛来恋爱。莎士比亚时间是审查一切罪犯的最老练的法官。莎士比亚俏皮话就像练剑用的钝刀猴子，怎样使也伤不了人。莎士比亚朋友间必须是患难相济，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莎士比亚志愿不过是记忆的努力，总是有始无终，虎头蛇尾，像未熟些果子密布树梢，一朝红烂就会离去枝条。莎士比亚一个人看不见自己的鼻子，教堂屋顶上的风信标变幻莫测。莎士比亚是当的悲衰可以表示感情的深切，过度的伤心却可以证明智慧的欠缺。莎士比亚恶人的友谊一下子就会变成恐惧，恐惧会引起彼此憎恨，憎恨的结果总有一方或双方得到就有应得的死亡或祸根。莎士比亚谦虚是最高的克己功夫。莎士比亚欺人的希望是一个命人，一个时刻当死神将要温柔地替人解除生命的羁绊的时候，虚伪的希望却拉住他的手，使人在困苦之中苟延残喘。莎士比亚尤其是小孩子的工作，莎士比亚社会建筑在实力上头，所以实力便莎士比亚有些人对你恭维不离口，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莎士比亚必有忍，春乃有季，有容得乃大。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到别人的身上，他就等于一无所有。
莎士比亚皇上就跟我一样，也是一个人罢了。一朵紫罗兰花儿他闻起来，跟我闻起来还不是一样。他头上和我头上和顶着一方天，他也不过用眼睛来看，耳朵来听啊。把一切容钱丢开，还他一个赤裸裸的本乡，那么他只是一个人罢了。虽说他的心思寄托在比我们高出一层的事物上，可是好比一只在云霄里飞翔的老鹰，他有时也不免降落下来，栖息在枝头或地面上。莎士比亚，如果我们生命的天平平上，一边没有理智的平衡平衡，另一边情欲的平衡，那么我们身上下流的欲念就会把我们引导到荒唐透顶的结局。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表面的彩饰，会在美人的额上绝深沟浅槽，会失掉稀世之真天生丽质，什么都逃不过他那横扫的镰刀。莎士比亚衣服新的好，朋友旧的好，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莎士比亚人们在被命运眷宠的时候，勇却强弱至于贤不孝，都看不出什么分别来，可是一旦为幸运所抛弃，开始设立惊涛骇浪的石头，就好像有一把有力的大扇子把它们扇开了，柔弱无用的都被扇去，有毅力有操守的却会着力不动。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照亮别人。莎士比亚良心这玩意而使人变胆怯，想做小偷，害怕谴责，想谩骂重伤又怕斥责。良心是在人内心造反的最怕寂寞的家伙。莎士比亚恋爱是盲目的，恋人们瞧不见他们自己所干的傻事。莎士比亚正直的人必须和正直的人为伍，因为谁是那样刚强能够不受诱惑呢？莎士比亚先言蹉跎，来日无多，二十里书醒来问我，衰草枯杨新春一过。莎士比亚思想自由的精灵，莎士比亚上一页123456名言家剧作者名言一名英国培根，莎士比亚谚语歌德欧洲巴尔扎克高尔基毛泽东鲁迅雨果法国马克思富兰克林罗曼罗兰爱因斯坦泰戈尔维吾尔族爱默生苏霍姆林斯基托富勒列宁西塞罗卢梭美国德国爱现生蒙田苏联日本阿拉伯契诃夫俄罗斯蒙古族恩格斯亚里士多德列夫托尔斯泰
更多名言家具分类人生生活爱情智慧真理时间科学思想人类生命工作劳动幸福友谊知识成功力量社会价值创造理想道德自然更多 http://mengren/mequals%e8%ab%ab%e5%a3%ab%e6%af%94%e4%b8%9%4%b4%b8%9%e&b=6 莎士比亚的名言佳句莎士比亚名言录点 html://mengren.zizdik.com/mengren/mequals%e8%ab%ab%e5%a3%ab%94%e4%b8%9%与其做愚蠢的智人，不如做聪明的愚人。莎士比亚谦逊是最高的客气功夫。莎士比亚口头的推测不过是一些悬空的希望，实际的行动才能够产生决定的结果。莎士比亚爱情，它会随着全身的血液，像思想一般迅速通过了五官四肢，使每一个器官发挥双倍的效能。它使眼睛增加一重明亮，恋人眼中的光芒可以使猛鹰炫目。恋人的耳朵听得出最微细的声音，任何鬼祟的奸谋都逃不过他的知觉。恋人的感觉比袋壳瓜牛的触角还要微妙灵敏。恋人的舌头是善于变味的巴丘斯希腊酒神，显得迟钝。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莎士比亚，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倘不拿出来贡献于人世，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莎士比亚最后的结果确定工作的成败。莎士比亚智慧是命运的一部分，一个人所遭遇的外界环境是会影响他的头脑的。莎士比亚，我们做的坏事往往因为正好迎合下等人的口味，就被他们高声夸奖，说成是我们办的好事。莎士比亚志向不过是记忆的努力，生气勃勃地降生，但却很难成长。莎士比亚，我们的身体就像一座园圃，我们的意志是这园圃的园丁。莎士比亚出门看天气，上是问行情，莎士比亚春光不自留，莫怪东风恶。莎士比亚女人，你的名字是弱者。莎士比亚自愿的贫困胜于不定的浮华，穷奢极欲的人要是贪得无厌，比最贫困的而知足的人更是不幸的多了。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
丰富的莎士比亚，真正勇敢的人，应当能够智慧地忍受最难堪的荣辱，不以身外的荣辱介怀，用习是宁忍的态度避免无谓的横祸。莎士比亚多听少说，接受每一个人的责难，但是保留你的最后裁决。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否则等于没用。莎士比亚友谊在别的事情上都是可靠的，在恋爱的事情上却不能信托，所以恋人们都是用他自己的唇舌，谁生着让他自己去传达情愫吧，总不要请别人代劳。因为美貌是一个女巫，在她的魔力之下，忠诚是会在热情里溶解的。莎士比亚世间的任何事物追求时候的兴致总要比享用时候的兴致浓烈。一艘轻下水的船只，扬帆出港的当儿，多么像一个娇小的少年给那轻狂的风儿爱抚搂抱。可是等到他回来的时候，船身已遭风日的侵蚀，船帆也变成了百节的破纳。他有多么像一个落魄的浪子，给那轻狂的风儿肆意欺凌。莎士比亚真理是永远蒙蔽不了的。莎士比亚一个本领超群的人，必须在一群劲敌之前成，才能够写出他的不同凡俗的身手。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名誉是一个的外貌。莎士比亚世界上有一种人，他们的脸上装出一副清如止水的神气，故意表示他们的冷静，好让人家称赞他们一生智慧深沉，思想渊博。他们的神气之间好像说，我的说话都是纶音天语，我要是一张开嘴唇来，不许有一头狗乱叫。我看透这一种人，他们只是因为不说话博得了智慧的名声。可是我可以确定说一句，要是他们说起话来，听见的人谁都会骂他们是傻瓜的。莎士比亚每一个被束缚的奴隶都可以凭着他自己的手挣脱他的锁链。莎士比亚凭着日归上前思的阴影，你也能知道时间在偷偷地走向亘古。莎士比亚草率的婚姻少美满，莎士比亚苦难可以试验一个人的品格，非常的遭遇可以显出非常的气节。莎士比亚本来无望的事，大胆尝试往往能成功。莎士比亚思想是生命的奴隶，生命是时间的弄人。莎士比亚庄严的大海产生蛟龙和金泥，清浅的小河里只有一些供顶足美味的鱼虾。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名誉是一个人的外貌。
莎士比亚一个使性子的女人，就像翻腾的浊水，纵使口干舌燥，也不愿啜饮一口。莎士比亚真实爱情的途径并不平坦。莎士比亚无论男人女人，名誉是他们灵魂里面最切身的珍宝。谁偷窃我的钱囊？不过偷窃到有一些废物，一些虚无的幻值，他从我的手里转到他的手里，他也会做过千万人的奴隶。可是谁偷了我的名誉去？那么他虽然并不因此而富足，我却因为失去他而成为赤贫了。莎士比亚，不要污蔑你所不知道的真理，否则你将以生命的危险重重补偿你的过去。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上天生下我们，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不是照亮自己，而是普照世界。因为我们的德行倘不能推及他人，那就等于没有一样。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人类的营养品，莎士比亚爱情的鲜艳的容色和热烈的心，也会因困苦而起了变化。莎士比亚最恶劣的事态总有一天告一段落，或者逐渐恢复原状。莎士比亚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宁愿做一朵篱下的野花，不愿做一朵受恩惠的蔷薇。与其逢迎献美，偷取别人的欢心，无宁被众人所鄙弃。莎士比亚任何恶德的外表也都附着若干美德的标志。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它能使一切恐惧、震惊和痛苦在身受时化作甜蜜。莎士比亚不如意的婚姻好比是座地狱，一辈子鸡争鹅斗，不得安生。相反的，劝到一个称心如意的配偶，就能百年协和，幸福无穷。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可是不要过分狭隘。莎士比亚如果一年到头如假日，岂不像连日工作那样疲乏？莎士比亚若是一个人的思想不能比飞鸟上升得更高，那就是一种卑微不足道的思想。莎士比亚无论一个人的天赋如何优异，外表或内心如何美好，也必须在他的德性的光辉照耀到他人身上发生了热力，再有感受他的热力的人把那热力反射到自己身上的时候，才能体会到他本身的价值。莎士比亚富贵固然和友谊的好坏无关，但是贫穷却最能考验朋友增爱分明的真假。
莎士比亚不速之客至在告辞以后才最受欢迎。莎士比亚无言的纯洁的天真，往往比说话更能打动人心。莎士比亚与其做愚蠢的聪明人，不如做聪明的愚人。莎士比亚闪光的东西并不都是金子，动听的语言并不都是豪华。莎士比亚华夏再富丽堂皇，也只是坟上楼阁。莎士比亚明智的人绝不坐下来为失败而哀嚎，他们一定乐观地寻找办法来加以挽救。莎士比亚道德和才艺是远胜于富贵的资产，堕落的子孙可以把贵贱的门第败坏，把巨富的财产荡毁，可是道德和才艺却可以使一个凡人成为不配的神明。莎士比亚黑夜使眼睛失去它的作用，但却使耳朵的听觉更为灵敏。它虽然妨碍了视觉的活动，却给予了听觉加倍的补偿。莎士比亚自有戏剧以来，他的目的始终是反莎士比亚，充实思想不在于言语的富丽。莎士比亚在时间的大钟上只有两个字，现在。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冗长是肤浅的早逝。莎士比亚千万人的失败都有是失败在做事不彻底，往往做到离成功上差一步就终止不做了。莎士比亚情欲犹如炭火，必须使它冷却，否则那烈火会把心儿烧焦。莎士比亚对自己不信任，还会信任什么真理？莎士比亚心中充满旋律，能渗透到人们的心灵。莎士比亚，我的言语高高飞起，我的思想滞留地下。没有思想的言语永远不会上升天界。莎士比亚美貌和智慧很少结合在一起。莎士比亚让我指点20个人做人的道理，倒还容易，可是要我做这20个人中间的一个奉行自己的教训就没那么简单啦。莎士比亚不要想到什么就说什么，凡事必须三思而行。莎士比亚道德和才艺是远胜于富贵的资产，堕落的子孙可以把贵贱的门第败坏，把巨富的财产荡毁，而道德和才艺却可以使一个凡人成为不朽的神明。莎士比亚人若神经紧张，说东道西，就会犹豫不定，反把事情耽误了。耽误的结果是叫人丧志气廉，寸步难移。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但不要狭隘。莎士比亚起先的冷淡将会使以后的恋爱更加热烈。莎士比亚如果要别人成醒，首先要自己成醒。莎士比亚当命运突然改变了心肠，把他的宠儿一脚踢下山坡的时候，那些攀龙附凤之徒
本也跟在他后面匍匐披勤的。这时候便冷眼看他跌落，没有一个人做他患难中的同伴。莎士比亚残忍藏着锋利的牙齿，莎士比亚终成因为努力的狂妄而变得毫无价值。莎士比亚人生就像是一批用善恶的丝线交错成的布，我们的善行必须受我们过去过失的鞭挞，才不会过分趾高气扬。我们的罪恶又赖我们的善行把它们掩盖，才不会完全绝望。莎士比亚我可以教训20个人，吩咐他们应该做些什么，做这20个人中间的一个。履行我自己的教训，我就要敬谢不敏了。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装傻的好也是要靠才情的，他必须窥伺被他所取笑的人们的心情，了解他们的身份，还得看准了时机，然后像窥伺田野前每一只鸟雀的野鹰一样，每个机会都不放松。这是一种和聪明人的艺术一样艰难的工作。莎士比亚一切朋友都要得到他们忠贞的报酬，一切仇敌都要尝到他们罪恶的苦悲。莎士比亚没有德性的美貌是转瞬即逝的，可是因为在你的美貌之中有一颗美好的灵魂，所以你的美貌是永存的。莎士比亚万事总居首权力派，不能再问良心。莎士比亚爱和炭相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莎士比亚一套衣服一顶帽子的是让时髦不时髦，对于一个人本来是没有什么相干的。莎士比亚只需一阵烈风就能把乌云吹散，并不是每块乌云都能引起一场风暴。莎士比亚失去了诚信就等同于敌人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我荒废了时间，时间便把我荒废了。莎士比亚爱情是叹息吹起的一阵烟，恋人的眼中有他进化了的火星，恋人的眼泪是他激起的波涛，他又是最智慧的疯狂，更喉的苦味，吃不到嘴的蜜糖。莎士比亚青春是块原料，迟早要制作成型。莎士比亚青春的特征乃是动不动就要背叛自己，即使身旁没有诱惑的力量。莎士比亚若有汗烟，其实岂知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结果总是在骄傲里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人的一生是短的，但如果卑劣抵过这短短的一生就太长了。莎士比亚您的花言巧语对于了解您的人来说
是足以泄露您的空虚和弱点。莎士比亚人在不走运的时候总是摆出一副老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风。莎士比亚，报复不是勇敢，忍受才是勇敢。莎士比亚，自古红颜多薄命。莎士比亚，人类是一件多么了不起的杰作，多么高贵的灵性，多么伟大的力漂亮，多么优美的仪表，多么文雅的举动，在行为上多么像一个天使，在智慧上多么像一个天神，宇宙的精华，万物的灵长。莎士比亚漂亮的阐发给俊俏的脸蛋平添光彩。莎士比亚直到再找不到对手才收藏起自己的剑锋。莎士比亚人生苦短，若虚度年华则短暂的人生就太长了。莎士比亚酒池上得来的朋友，等到酒尽樽空，转眼成为路人。莎士比亚时间老人自己是个秃顶，所以直到世界末日也会有大群秃顶的徒子徒孙。莎士比亚，爱情不是花印下的甜言，不是桃花园中的蜜语，不是青年的眼泪，更不是死硬的强迫。爱情是建立在共同语言的基础上的。莎士比亚，天色越是晴朗空明，越显得浮云的浑浊。莎士比亚名字有什么关系？把玫瑰花叫做蝶的名称，它还是照样芳香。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结。莎士比亚音乐有一种魅力，可以感化人心向善，也可以诱人走上堕落之路。莎士比亚，谁想要马高山夷为平地？当一座山推倒以后，另一座山又已经堆了起来。莎士比亚，毒药有时也能治病。莎士比亚从各方面对习俗的质疑，是每一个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真诚的爱情永不是走一条平坦的道路的。莎士比亚没有力量的意志，就如同假装士兵的莎士比亚，生命的短促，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遥远的后世。莎士比亚时间正像一个趋炎附势的主人，对于一个临去的客人不过和他略微握握手，对于一个新来的客人却伸开了两臂飞也似的过去抱住他。欢迎是永远含笑的，告别总是带着叹息。莎士比亚不应当急于求成，应当去熟悉自己的研究对象，锲而不舍，时间会成全一切。凡事开始最难，然而更难的是何以善终。莎士比亚大海有涯岸，热烈的爱却没有边界。莎士比亚，我们宁愿重用一个活跃的侏儒，不要一个贪睡的巨人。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统。莎士比亚，爱和叹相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
莎士比亚，假如我必须死，我会把黑暗当作新娘，把她拥抱在我的怀里。莎士比亚，没有比更直更富的遗产。莎士比亚血液中的火焰已燃烧起来，最坚强的誓言也就等于草杆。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白糖上面浇蜂蜜，蜂蜜上面盖白糖。莎士比亚心灵的伟大表现的并不明显，因为莎士比亚尿泡虽大无精等，平陀虽小压千斤，莎士比亚有德的妇人，即使容貌丑陋，也是家庭的装饰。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演戏的好像总是那三个人丈夫。莎士比亚竟有爱早还是爱逐进天。莎士比亚勇气是在磨练中生长的。莎士比亚爱和碳相同，烧起来得设法叫它冷却，让它任意着，那它就要把一颗心烧焦。莎士比亚理智可以制定法律来约束感情，可是热情激动起来，就会把冷酷的法令灭弃不顾。年轻人是一头不受拘束的野兔，会跳过老年人所设立的理智的樊篱。莎士比亚，你要看见朋友之间用的这不自然的礼貌的时候，就可以知道他们的感情已经衰落。莎士比亚生命短促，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辽远的后世。莎士比亚不要指着月亮起誓，它是变化无常的，每个月都盈亏圆缺。你要是指着它起誓，也许你的爱情也像它一样的无常。莎士比亚最深刻的真理是最简单和最朴素。莎士比亚朋友间必须患难相济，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莎士比亚人世间的贺光荣往往产生在罪恶之中，为了身外的福名牺牲自己的良心。莎士比亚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行为才是忠心的最好说明。莎士比亚正像太阳会从乌云中探出头来一样，不依粗浮，可以格外显出一个人的正直。莎士比亚，谁告诉我真话，即使他的话里藏着死亡，我也会像听人家恭维我一样听着他。莎士比亚一切礼仪都是为了文饰那些虚应不实的行为，言不由衷的欢迎，出尔反尔的殷勤而设立的。如果有真实的友谊，这些虚伪的形式就该一律摒弃。
莎士比亚，我承认天底下再没有比爱情的责罚更痛苦的，也没有比服侍他更快乐的事了。莎士比亚，宅门八字朝南开，有礼无钱莫进来。莎士比亚忠诚的爱情充溢在我的心里，我无法估计自己享有的财富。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的华丽精致，会把平行线刻上美人的额角，会吃掉稀世珍宝，天生丽质，什么都逃不过他横扫的镰刀。莎士比亚英雄失时把头低，凤凰落甲不如鸡。莎士比亚任何一种兴趣都包含着天性中有心。莎士比亚有力的理由造成有力的行动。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莎士比亚抛弃时间的人，时间抛弃他。莎士比亚在紧张的行动中间，言语不过是一口冷气。莎士比亚良心无非是懦夫们所用的一个名词，他们害怕强有力者，借他来做旁塞。莎士比亚洪水可以从涓滴的细流中发生，莎士比亚爱情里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淳朴和忠诚所呈现的礼物总是可取的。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正直的人绝不胆怯。莎士比亚情为无价宝，甚为护身术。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正直的人绝不胆怯。莎士比亚为剑往往是非野心的阶梯，凭借着他一步步爬上了高处。当他一旦登上了最高的一级之后，他便不再回顾那梯子，他的眼光才夺目仰望云霄，瞧不起他从前所视为凭借的低下的阶梯。莎士比亚最理想的境地既不可达，人往往不知退而求其次。莎士比亚和狐狸打交道，你必须比他更有心。莎士比亚生平富足的盛世突然养成一批懦夫，困苦永远是坚强之母。莎士比亚强有力的理由产生强有力的行动。莎士比亚熄灭吧，熄灭吧，瞬间的灯火。人生只不过是行走着的影子。莎士比亚要是在我们的生命之中，理智和情欲不能保持平衡，我们血肉的邪心就会引导我们到一个荒唐的结局。可是我们有的是理智，可以冲淡我们汹涌的热情肉体的刺激和奔放的淫欲。莎士比亚虽然全世是一头不直的熊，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莎士比亚好酒无需招牌，莎士比亚有很多良友，剩余有很多财富。莎士比亚无数人世的变化孕育在时间的胚胎里。莎士比亚老实人从来不吃亏，莎士比亚为的之前是请求
记得之后是命令。莎士比亚爱情的野心使人备受痛苦。莎士比亚酒池上得来的朋友，等到酒尽樽空，转眼成为路人。一片冬天的乌云刚刚出现，这二飞虫们早就躲得不知去向了。莎士比亚不管饕餮的时间怎样吞噬这一切，我们要在这一席尚存的时候努力博取我们的声誉，使时间的镰刀不能伤害我们。莎士比亚不良的习惯会随时阻碍你走向成名、获利和享乐的路上去。莎士比亚傻瓜的迟钝是才子的磨刀，使莎士比亚我们一个指头痛疼的时候，全身都会觉得难受。莎士比亚善恶的区别在于行为的本身，不在于地位的有无。莎士比亚金钱是个好兵士，有了它就可以使人勇气百倍。莎士比亚愚人的蠢事算不得稀奇，聪明人的蠢事才叫人笑痛肚皮。因为他用全副的本领证明了自己的愚笨。莎士比亚诡计需要伪装，真理喜欢阳光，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莎士比亚爱你自己要爱在最后，真爱那些恨你的人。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略多的好处，在你的右手里永远举着温顺的和平之，免得嫉妒之徒说闲话。做人要公正，不要怕。你所要达到的一切目的应该是你的国家、上帝和真理所要达到的目的。莎士比亚谣言会把人们所恐惧的敌方军力增加一倍，正向回声会把一句话化成两句话一样。莎士比亚轻浮和虚荣是一个不知足的贪食者，他在吞噬一切之后，结果必然牺牲在自己的贪欲之下。莎士比亚老实人就是傻瓜，虽然一片好心，莎士比亚谣言是一只凭着推测、猜疑和臆度吹响的笛子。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冗长是肤浅的早是莎士比亚为失策找理由，反而是该失策更明显。莎士比亚习气那个怪物，虽然是魔鬼，会昏掉一切的羞耻心，也会做天使，把日积月累的美德善行熏陶成自然而然而令人安之若素的家常便饭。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遗产。莎士比亚同一的太阳照着他的宫殿，也不曾比了我们的草屋。日光是一视同仁的，莎士比亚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更多的好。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风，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结果总是在骄傲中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
莎士比亚任何大人物的章饰，无论是国王的冠冕、受证的宝剑、大将的琼标，或是法官的礼服，都比不上仁慈那样更能衬托出他们的庄严高贵。莎士比亚什么地位，什么面子，多少余人为了你这虚伪的外表而顶。然而生为莎士比亚，老实说，毕竟有许多大人物尽管口头上拼命讨好平民，心里却一点也不喜欢他们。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别人的身上，他就等于一无所有。也只有在把才能发展出去以后所博得的赞美声中，才可以认识他本身的价值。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它能使一切恐惧、震惊和痛苦在伸手时化作甜蜜。莎士比亚没有什么事是好的或坏的，但思想却使其中有所不同。莎士比亚人生就像于短重复叙述的故事一般，可见莎士比亚有些人对你恭维不离口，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莎士比亚被认为是诚实的人都会感到心里有莎士比亚，你的舌头就像一匹快马，他奔得太快，会把力气都奔完了。莎士比亚放弃时间的人，时间也放弃他。莎士比亚命运如娼妓，听见遭遗弃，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生命在发展中得到延长，因为思想莎士比亚两个人骑一匹马，总有一个人在后面。莎士比亚要是不能把握时机，就要终身蹭蹬，一事无成。莎士比亚传播思想，无损于思想的传播者。莎士比亚，我们所要做的事，应该一想到就做，因为人的想法是会变化的，有多少舌头，多少手，多少意外，就会有多少犹豫，多少迟延。莎士比亚，你写诗句和他交换着爱情的纪念物，在月夜他的窗前，你用做作的声调唱着假作多情的诗篇，你用头发编成的外环指节，虚华的事物，琐碎的玩具，花束糖果，这些可以强烈地骗有一个稚嫩的少女之心的性质来偷得她的情。你用诡计盗取了她的心。莎士比亚，我们粗心的错误，往往不知看重我们自己所有的可贵的事物，直至丧失了他们以后，方是认识他们的真假。我们的无理的增嫌，往往伤害了我们的朋友，然后再在他们的坟墓之前追凶哀泣。莎士比亚浪子挥霍的是他的祖业，才迷葬送莎士比亚
虽然权力是一头不值的熊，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上天升上我们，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不是照亮自己，而是普照世界。因为我们的德行尚不能推及他人，那就等于没有一样。莎士比亚无瑕的名誉是世间最纯粹的珍珠。莎士比亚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行为才是忠心的最好说明。莎士比亚无数人的失败都是失败于做事情不彻底，往往做到一成功只差一步就停下来。莎士比亚，女人是用耳朵恋爱的，而男人如果会产生爱情的话，却是用眼睛来恋爱。莎士比亚时间是审查一切罪犯的最老练的法官。莎士比亚俏皮话就像练剑用的钝刀猴子，怎样使也伤不了人。莎士比亚朋友间必须是患难相济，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莎士比亚志愿不过是记忆的努力，总是有始无终，虎头蛇尾，像未熟些果子密布树梢，一朝红烂就会离去枝条。莎士比亚一个人看不见自己的鼻子，教堂屋顶上的风景标变幻莫测。莎士比亚是当的悲衰可以表示感情的深切，过度的伤心却可以证明智慧的欠缺。莎士比亚恶人的友谊一下子就会变成恐惧，恐惧会引起彼此憎恨，憎恨的结果总有一方或双方得到就有应得的死亡或祸根。莎士比亚谦虚是最高的克己功夫。莎士比亚欺人的希望是一个命人，一个时刻当死神将要温柔地替人解除生命的羁绊的时候，虚伪的希望却拉住他的手，使人在困苦之中苟延残喘。莎士比亚尤其是小孩子的工作，莎士比亚社会建筑在实力上头，所以实力变莎士比亚有些人对你恭维不离口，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莎士比亚必有忍，春乃有季，有荣得乃大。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到别人的身上，他就等于一无所有。莎士比亚皇上就跟我一样，也是一个人罢了。一朵紫罗兰花而他闻起来，跟我闻起来还不是一样。他头上和我头上和顶着一方天，他也不过用眼睛来看，耳朵来听啊。
把一切容钱丢开，还他一个赤裸裸的本相，那么他只是一个人罢了。虽说他的心思寄托在比我们高出一层的事物上，可是好比一只在云霄里飞翔的老鹰，它有时也不免降落下来，栖息在枝头或地面上。莎士比亚，如果我们生命的天平平上，一边没有理智的平衡平衡，另一边情欲的平衡，那么我们身上下流的欲念就会把我们引导到荒唐透顶的结局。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表面的彩饰，会在美人的额上绝深沟浅槽，会吃掉稀世之珍天生丽质，什么都逃不过他那横扫的镰刀。莎士比亚衣服新的好，朋友旧的好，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莎士比亚人们在被命运眷宠的时候，勇却强弱，至于贤不孝，都看不出什么分别来。可是一旦为幸运所抛弃，开始设立惊涛骇浪的石头，就好像有一把有力的大扇子，把它们扇开了，柔弱无用的都被扇去，有毅力有操守的却会着力不动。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照亮别人。莎士比亚良心这玩意而使人变胆怯，想做小偷，害怕谴责，想谩骂重伤，又怕斥责。良心是在人内心造反的最怕寂寞的家伙。莎士比亚恋爱是盲目的，恋人们瞧不见他们自己所干的傻事。莎士比亚，正直的人必须和正直的人为伍，因为谁是那样刚强，能够不受诱惑呢？莎士比亚先言蹉跎，来日无多。二十隶书，醒来问我，衰草枯杨，青春一跛。莎士比亚思想自由的精灵，莎士比亚上一页123456名言家剧作者名言，一名英国培根。莎士比亚谚语歌德欧洲，巴尔扎克高尔基毛泽东鲁迅雨果法国马克思富兰克林罗曼罗兰爱因斯坦泰戈尔维吾尔族爱默生苏霍姆林斯基托富勒列宁西塞罗卢梭美国德国爱现生蒙田苏联日本阿拉伯契诃夫俄罗斯蒙古族恩格斯亚里士多德列夫托尔斯泰。更多名言家具分类：人生、生活、爱情、智慧、真理、时间、科学、思想、人类、生命、工作、劳动、幸福、友谊、知识、成功、力量、社会、价值、
创造理想道德自然更多。HTTP://mengren/mengren/n=%e8%ab%ab%e5%a3%ab%e5%a3%ab%e6%af%94%e4%b8%94%b8%90%b8%90%b8%94%b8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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莎士比亚名言录点 HTML HTTP /mendlion.zizdik.com /n=%(8%)(AB%)(AB%)(5%)(A3%)(A4%)(A5%)(A6%)(A5%)(94%)(A4%)(94%)(PA%)(90%)与其做愚蠢的智人，不如做聪明的愚人。莎士比亚谦逊是最高的客气功夫。莎士比亚口头的推测不过是一些悬空的希望，实际的行动才能够产生决定的结果。莎士比亚爱情，它会随着全身的血液像思想一般迅速通过了五官四肢，使每一个器官发挥双倍的效能。它使眼睛增加一重明亮，恋人眼中的光芒可以使猛鹰炫目，恋人的耳朵听得出最微细的声音，任何鬼祟的奸谋都逃不过他的知觉。恋人的感觉比袋和瓜牛的触角还要微妙灵敏，恋人的舌头是善于变味的巴丘斯希腊酒神，显得迟钝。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莎士比亚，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倘不拿出来贡献于人世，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莎士比亚最后的结果确定工作的成败。莎士比亚，智慧是命运的一部分。一个人所遭遇的外界环境是会影响他的头脑的。莎士比亚，我们做的坏事，往往因为正好迎合下等人的口味，就被他们高声夸奖，说成是我们办的好事。莎士比亚，志向不过是记忆的努力，生气勃勃地降生，但却很难成长。莎士比亚，我们的身体就像一座园圃，我们的意志是这园圃的园丁。莎士比亚出门看天气，上是问行情。莎士比亚，春光不自留，莫怪东风恶。莎士比亚，女人，你的名字是弱者。莎士比亚，自愿的贫困胜于不定的浮华，穷奢极欲的人要是贪得无厌，比最贫困的而知足的人更是不幸的多了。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莎士比亚，真正勇敢的人应当能够智慧地忍受最难堪的荣辱，不以身外的荣辱介怀，用其是宁忍的态度避免无谓的横迫。
莎士比亚多听少说，接受每一个人的责难，但是保留你的最后裁决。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否则等于没用。莎士比亚友谊在别的事情上都是可靠的，在恋爱的事情上却不能信托，所以恋人们都是用他自己的唇舌，谁生着让他自己去传达情愫吧，总不要请别人代劳。因为美貌是一个女巫，在她的魔力之下，忠诚是会在热情里溶解的。莎士比亚世间的任何事物追求时候的兴致总要比享用时候的兴致浓烈。一艘新下水的船只扬帆出港的当儿，多么像一个娇小的少年给那轻狂的风儿爱抚搂抱。可是等到他回来的时候，船身已遭风日的侵蚀，船帆也变成了百节的破纳，他有多么像一个落魄的浪子，给那轻狂的风儿肆意欺凌。莎士比亚真理是永远蒙蔽不了的。莎士比亚一个本领超群的人，必须在一群劲敌之前成，才能够显出他的不同凡俗的身手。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名誉是一个的外貌。莎士比亚世界上有一种人，他们的脸上装出一副心如止水的神气，故意表示他们的冷静，好让人家称赞他们一生智慧深沉，思想渊博。他们的神气之间好像说，我的说话都是纶音天语，我要是一张开嘴唇来，不许有一头狗乱叫。我看透这一种人，他们只是因为不说话博得了智慧的名声。可是我可以确定说一句，要是他们说起话来，听见的人谁都会骂他们是傻瓜的。莎士比亚每一个被束缚的奴隶都可以凭着他自己的手挣脱他的锁链，莎士比亚凭着日归上前思的阴影，你也能知道时间在偷偷地走向亘古。莎士比亚草率的婚姻少美满，莎士比亚苦难可以试验一个人的品格，非常的遭遇可以显出非常的气节。莎士比亚本来无望的事，大胆尝试往往能成功。莎士比亚思想是生命的奴隶，生命是时间的弄人。莎士比亚庄严的大海产生蛟龙和鲸鲵，清浅的小河里只有一些供顶足美味的鱼虾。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名誉是一个人的外貌。莎士比亚一个使性子的女人，就像翻腾的浊水，纵使口干舌燥也不愿啜饮一口。莎士比亚真实爱情的途径并不平坦，莎士比亚
无论男人女人，名誉是他们灵魂里面最贴身的珍宝。谁偷窃我的钱囊？不过偷窃到一些废物，一些虚无的幻值，他从我的手里转到他的手里，他也会做过千万人的奴隶。可是谁偷了我的名誉去，那么他虽然并不因此而富足，我却因为失去他而成为赤贫了。莎士比亚，不要污蔑你所不知道的真理，否则你将以生命的危险重重补偿你的过去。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上天生下我们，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不是照亮自己，而是普照世界。因为我们的德行倘不能推及他人，那就等于没有一样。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人类的营养品，莎士比亚爱情的鲜艳的容色和热烈的心，也会因困苦而起了变化。莎士比亚最恶劣的事态总有一天告一段落，或者逐渐恢复原状。莎士比亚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宁愿做一朵一下的野花，不愿做一朵受恩惠的蔷薇。与其逢迎献美，偷取别人的欢心，无宁被众人所鄙弃。莎士比亚任何恶德的外表也都附着若干美德的标志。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它能使一切恐惧、震惊和痛苦在伸手时化作甜蜜。莎士比亚不如意的婚姻好比是座地狱，一辈子鸡争鹅斗，不得安生。相反的，劝到一个称心如意的配偶，就能百年协和，幸福无穷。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可是不要过分狭隘。莎士比亚如果一年到头如假日，岂不像连日工作那样疲乏？莎士比亚若是一个人的思想不能比飞鸟上升的更高，那就是一种卑微不足道的思想。莎士比亚，无论一个人的天赋如何优异，外表或内心如何美好，也必须在他的德性的光辉照耀到他人身上发生了热力。再有感受他的热力的人把那热力反射到自己身上的时候，才能体会到他本身的价值。莎士比亚富贵固然和友谊的好坏无关，但是贫穷却最能考验朋友增爱分明的真假。莎士比亚不速之客是在告辞以后才最受欢迎。莎士比亚无言的纯洁的天真，往往比说话更能打动人心。莎士比亚与其做愚蠢的聪明人，
不如做聪明的愚人。莎士比亚闪光的东西并不都是金子，动听的语言并不都是豪华。莎士比亚华夏再富丽堂皇，也只是逢上楼阁莎士比亚名字的人绝不坐下来为失败而哀嚎，他们一定乐观地寻找办法来加以挽救。莎士比亚道德和才艺是远胜于富贵的资产，堕落的子孙可以把贵贱的门第败坏，把巨富的财产荡毁，可是道德和才艺却可以使一个凡人成为不配的神明。莎士比亚黑夜使眼睛失去它的作用，但却使耳朵的听觉更为灵敏。它虽然妨碍了视觉的活动，却给予了听觉加倍的补偿。莎士比亚自有戏剧以来，他的目的始终是反莎士比亚，充实思想不在于言语的富丽。莎士比亚在时间的大钟上只有两个字，现在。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冗长是肤浅的早逝。莎士比亚千万人的失败都有是失败在做事不彻底，往往做到离成功上差一步就终止不做了。莎士比亚情欲犹如炭火，必须使它冷却，否则那烈火会把心儿烧焦。莎士比亚对自己不信任，还会信任什么真理？莎士比亚心中充满旋律，能渗透到人们的心灵。莎士比亚，我的言语高高飞起，我的思想滞留地下。没有思想的言语永远不会上升天界。莎士比亚美貌和智慧很少结合在一起。莎士比亚让我指点20个人做人的道理，倒还容易，可是要我做这20个人中间的一个，奉行自己的教训，就没那么简单啦。莎士比亚不要想到什么就说什么，凡事必须三思而行。莎士比亚道德和才艺是远胜于富贵的资产，堕落的子孙可以把贵贱的门第败坏，把巨富的财产荡毁，而道德和才艺却可以使一个凡人成为不朽的神明。莎士比亚人若神经紧张，说东道西，就会犹豫不定，反把事情耽误了。耽误的结果是叫人丧志气连，寸步难移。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但不要狭逆。莎士比亚起先的冷淡将会使以后的恋爱更加热烈。莎士比亚如果要别人成醒，首先要自己成醒。莎士比亚当命运突然改变了心肠，把他的宠儿一脚踢下山坡的时候，那些攀龙附凤之徒本也跟在他后面匍匐披行的，这时候便冷眼看他跌落，没有一个人做他患难中的同伴。莎士比亚残忍藏着锋利的牙齿
莎士比亚忠诚因为努力的狂妄而变得毫无价值。莎士比亚人生就像是一批用善恶的丝线交错成的布。我们的善行必须受我们过去过失的鞭挞，才不会过分趾高气扬。我们的罪恶又赖我们的善行把它们掩盖，才不会完全绝望。莎士比亚为何以教训20个人，吩咐他们应该做些什么，做这20个人中间的一个。履行我自己的教训，我就要敬谢不敏了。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装傻的好也是要靠才行的，他必须窥伺被他所取笑的人们的心情，了解他们的身份，还得看准了时机，然后像窥伺田眼前每一只鸟雀的野鹰一样，每个机会都不放松。这是一种和聪明人的艺术一样艰难的工作。莎士比亚一切朋友都要得到他们忠贞的报酬，一切仇敌都要尝到他们罪恶的苦悲。莎士比亚没有德性的美貌是转瞬即逝的，可是因为在你的美貌之中有一颗美好的灵魂，所以你的美貌是永存的。莎士比亚万事总居首权力派，不能再问良心。莎士比亚爱和叹相同，烧起来的没法叫他冷却。莎士比亚一套衣服一顶帽子的是让时髦不时髦，对于一个人本来是没有什么相干的。莎士比亚只需一阵烈风就能把乌云吹散，并不是每块乌云都能引起一场风暴。莎士比亚失去了诚信，就等同于敌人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我荒废了时间，时间便把我荒废了。莎士比亚，爱情是叹息吹起的一阵烟，恋人的眼中有他进化了的火星，恋人的眼泪是他激起的波涛，他又是最智慧的疯狂，更喉的苦味，吃不到嘴的蜜糖。莎士比亚，青春是块原料，迟早要制作成型。莎士比亚青春的特征乃是动不动就要背叛自己，即使身旁没有诱惑的力量。莎士比亚若有汗烟，其实岂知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结果总是在骄傲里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人的一生是短的，但如果卑劣抵过这短短的一生就太长了。莎士比亚，您的花言巧语对于了解您的人来说是足以泄露您的空虚和弱点。莎士比亚人在不走运的时候总是摆出一副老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风，
莎士比亚，抱负不是勇敢，忍受才是勇敢。莎士比亚自古红颜多薄命，莎士比亚人类是一件多么了不起的杰作，多么高贵的灵性，多么伟大的力漂亮，多么优美的仪表，多么文雅的举动，在行为上多么像一个天使，在智慧上多么像一个天神，宇宙的精华，万物的灵长。莎士比亚漂亮的阐发给俊俏的脸蛋平添光彩，莎士比亚直到再找不到对手才收藏起自己的剑锋。莎士比亚人生苦短，若虚度年华，则短暂的人生就太长了。莎士比亚酒池上得来的朋友，等到酒尽樽空，转眼成为路人。莎士比亚时间老人自己是个秃顶，所以直到世界末日也会有大群秃顶的徒子徒孙。莎士比亚爱情不是花印下的甜言，不是桃花园中的蜜语，不是青年的眼泪，更不是死硬的强迫。爱情是建立在共同语言的基础上的。莎士比亚天色越是晴朗空明，越显得浮云的浑浊。莎士比亚名字有什么关系？把玫瑰花叫做别的名称，他还是照样芳香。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结。莎士比亚音乐有一种魅力，可以感化人心向善，也可以诱人走上堕落之路。莎士比亚谁想要马高山夷为平地，当一座山推倒以后，另一座山又已经堆了起来。莎士比亚毒药有时也能治病。莎士比亚从各方面对习俗的质疑，是每一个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真诚的爱情永不是走一条平坦的道路的。莎士比亚没有力量的意志，就如同假装士兵的莎士比亚生命的短促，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遥远的后世。莎士比亚时间正像一个趋炎附势的主人，对于一个领取的客人不过和他略为握握手，对于一个新来的客人却伸开了两臂飞也似的过去抱住他。欢迎是永远含笑的，告别总是带着叹息。莎士比亚不应当急于求成，应当去熟悉自己的研究对象，锲而不舍，时间会成全一切。凡事开始最难，然而更难的是何以善终。莎士比亚大海有涯岸，热烈的爱却没有边界。莎士比亚，我们宁愿重用一个活跃的侏儒，不要一个贪睡的巨人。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统。莎士比亚爱和炭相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莎士比亚，假如我必须死，我会把黑暗当作新娘，把它拥抱在我的怀里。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一
凯莎士比亚血液中的火焰亦燃烧起来。最坚强的誓言也就等于草杆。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白糖上面浇蜂蜜，蜂蜜上面盖白糖，莎士比亚心灵的伟大表现的并不明显，因为莎士比亚尿泡虽大无精胆，平陀虽小压千金，莎士比亚有德的妇人，即使容貌丑陋，也是家庭的装饰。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演戏的好像总是那三个人丈夫，莎士比亚竟有爱早。还是爱逐进天。莎士比亚勇气是在磨练中生长的，莎士比亚爱和碳相同，烧起来得设法叫它冷却，让它任意着，那它就要把一颗心烧焦。莎士比亚理智可以制定法律来约束感情，可是热情激动起来，就会把冷酷的法令灭弃不顾。年轻人是一头不受拘束的野兔，会跳过老年人所设立的理智的樊篱。莎士比亚，你要看见朋友之间用的这不自然的礼貌的时候，就可以知道他们的感情已经衰落。莎士比亚生命短促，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辽远的后世。莎士比亚不要指着月亮起誓，它是变化无常的，每个月都盈亏圆缺。你要是指着它起誓，也许你的爱情也像它一样的无常。莎士比亚最深刻的真理，是最简单和最朴素。莎士比亚，朋友间必须患难相济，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莎士比亚人世间的贺光荣，往往产生在罪恶之中，为了身外的浮名，牺牲自己的良心。莎士比亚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行为才是忠心的最好说明。莎士比亚正像太阳会从乌云中探出头来一样，不依粗浮，可以格外显出一个人的正直。莎士比亚，谁告诉我真话，即使他的话里藏着死亡，我也会像听人家恭维我一样听着他。莎士比亚一切礼仪都是为了文饰，那些虚应不饰的行为，言不由衷的欢迎，出尔反尔的殷勤而设立的。如果有真实的友谊，这些虚伪的形式就该一律摒弃。莎士比亚，我承认天底下再没有比爱情的责罚更痛苦的，也没有比服侍他更快乐的事了。
莎士比亚宅门八字朝南开，有礼无闲莫进来。莎士比亚忠诚的爱情充溢在我的心里，我无法估计自己享有的财富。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的华丽精致，会把平行线刻上美人的额角，会吃掉稀世珍宝，天生丽质，什么都逃不过他横扫的镰刀。莎士比亚英雄失时把头低，凤凰落甲不如鸡。莎士比亚任何一种兴趣都包含着天性中有心。莎士比亚有力的理由造成有力的行动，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莎士比亚抛弃时间的人，时间抛弃他。莎士比亚在紧张的行动中间言语不过是一口冷气。莎士比亚良心无非是懦夫们所用的一个名词，他们害怕强有力者，借他来做旁塞。莎士比亚洪水可以从涓滴的细流中发生，莎士比亚爱情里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淳朴和忠诚所呈现的礼物总是可取的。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正直的人绝不胆怯。莎士比亚行为无价宝，甚为护身术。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正直的人绝不胆怯。莎士比亚为剑往往是非野心的阶梯，凭借着他一步步爬上了高处。当他一旦登上了最高的一级之后，他便不再回顾那梯子，他的眼光才夺目仰望云霄，瞧不起他从前所视为凭借的低下的阶梯。莎士比亚最理想的境地既不可达，人往往不知退而求其次。莎士比亚和狐狸打交道，你必须比他更有心。莎士比亚生平富足的盛世突然养成一批懦夫，困苦永远是坚强之母。莎士比亚强有力的理由产生强有力的行动。莎士比亚熄灭吧熄灭吧瞬间的灯火，人生只不过是行走着的影子。莎士比亚要是在我们的生命之中，理智和情欲不能保持平衡，我们血肉的邪心就会引导我们到一个荒唐的结局。可是我们有的是理智，可以冲淡我们汹涌的热情肉体的刺激和奔放的淫欲。莎士比亚虽然全世是一头不直的熊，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莎士比亚好酒无需招牌，莎士比亚有很多良友，剩余有很多财富。莎士比亚无数人世的变化孕育在时间的胚胎里。莎士比亚老实人从来不吃亏，莎士比亚为的之前是请求，记得之后是命令。莎士比亚爱情的野心使人备受痛苦。莎士比亚
酒池上得来的朋友，等到酒尽尊空，转眼成为路人。一片冬天的乌云刚刚出现，这二飞虫们早就躲得不知去向了。莎士比亚不管饕餮的时间怎样吞噬这一切，我们要在这一席尚存的时候努力博取我们的声誉，使时间的镰刀不能伤害我们。莎士比亚不良的习惯会随时阻碍你走向成名、获利和享乐的路上去。莎士比亚傻瓜的迟钝是才子的磨刀，使莎士比亚我们一个指头痛疼的时候，全身都会觉得难受。莎士比亚善恶的区别在于行为的本身，不在于地位的有无。莎士比亚金钱是个好兵士，有了它就可以使人勇气百倍。莎士比亚愚人的蠢事算不得稀奇，聪明人的蠢事才叫人笑痛肚皮。因为他用全副的本领证明了自己的愚笨。莎士比亚诡计需要伪装，真理喜欢阳光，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莎士比亚爱你自己要爱在最后，真爱那些恨你的人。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略多的好处，在你的右手里永远举着温顺的和平之，免得嫉妒之徒说闲话。做人要公正，不要怕。你所要达到的一切目的应该是你的国家、上帝和真理所要达到的目的。莎士比亚谣言会把人们所恐惧的敌方军力增加一倍，正向回声会把一句话化成两句话一样。莎士比亚轻浮